大家周末愉快，我是老船长啊。我们最近看到有很多的这个在网络上叫你参加群组，然后很多投资人呢这个受骗上当一生的积蓄都被骗光了。那手法很简单就是你们在 Facebook 或者是 YouTube， 对不对？你们都会看到很多的广告，包括我的节目比如说等会有进广告的时候，就会跳出这种类似诈骗的如果刚好有的话，就是我认为都是诈骗的什么投资怎么样，你要找他然后呢，你只要参加 LINE 就可以点下去，好了，然后他就告诉你他们的这个今天的操作绩效今天什么股票又涨停了那一只又大涨多少%跟我们台湾的大部分投顾老师的手法是一样的但是呢，这些投资人呢，可以说都是猪脑袋因为全国投顾业只要有任何一个分析师敢跟我股海老船长说明天哪一档股票会涨停，你注意今天就讲明天哪一档股票会涨停这个我就拜他为师，而且参加他的会员。老船长什么意思？你们现在所看到的投顾节目，都是收盘以后，他告诉你说这一只涨停他已经掌握住了那一只标多少，也是怎么样？他之前在他的什么 Line@ 什么又是讯息里面就已经讲说我们之前就已经有建议过提到，但是第一个会员没有买。他不敢讲说现在我的会员这个真正一定有买到，如果没有买到的话他挂5亿8千万新台币来保证怎么样赔给会员，全国没有人敢大概只有我敢因为为什么会员没有买嘛，所以你看很多老师的侧标都是涨停板嘛，哇，天天多涨停板，然后要不然就是怎么大赚多少。你要注意这样的老师，你去看他的节目，你永远看不到有一天他在节目上直接跟你说明天什么股票会涨停，因为这些人都是收盘之后拿涨停板出来骗，你懂吗？没有一个，我再讲一次中华民国投顾业没有一个分析师而且是像他们这样的分析师敢直接说明天哪一档股票会涨停板。他今天已经带会员进场了，我退出投顾业。各位懂意思吗？反正现在社会诈骗太多了，然后就是有这么多的猪脑袋投资人会上当受骗，对不对？我常常跟这个导播什么这边工作人员说如果有一个人天天都涨停板，你看他节目，你就不要干你的工作啦，就辞掉啦。你也认识他，你就加入他的会员啦，对不对？那你不是马上变成富豪了吗？所以一个很简单的道理，为什么这么多的像已经都成年人的投资人都大人嘛，还会蠢到相信而且深信不疑，懂吗？我希望这个周末假日大家把我这一集发出去然后呢，请你所有的亲朋好友来印证一下，看看老船长讲的对不对你放心你找破了都找不到有任何一个投顾老师，我是说他们那种类型的就天天涨停永远大赚的是先公布明天什么股票会涨停的，没有。所以我常跟你们说，以前很多人不相信像我听说我有会员跑去参加那个就是天天涨停永远大赚的结果呢买到这一只看到没有？买在这里2根跌停为什么？就猪脑袋嘛，人家是用表演的，是假的，会员没有赚到，听得懂吗？那这种烂事、肮脏事，我是不干的。那因为呢，大部分的老师都这么做，那很多老师他在公司里面，对不对？人家都这样骗那个骗得更凶。你今天几只涨停？5只，你呢？8只，我今天12只涨停，而且还跟大声的讲说他今天股票有12只涨停。那各位观众，你知道他可能叫了120档股票，所以有涨停的都是他的。
明白吗？我每次讲真的事情给观众听，很多观众都说：“哎呀，你乱讲怎样？”那我就说你赶快嘛，去参加嘛，对不对？啊，每天 AI， 你去参加，你 AI 总共赚了几只停板？我敢说，不但没有赚，还赔死，是吧？好，所以说一个人，如果你起了贪念，甚至邪念，人家跟你讲的是假的，你都会说服自己说这一定是真的，赶快去参加，明白意思吗？因为天天涨停，永远大赚，参加之后你前面赔的钱，通通可以赚回来啊，是不是？而且接下来你可能会比这个马云啊或马斯克还要有钱啊，对吧？这两个，一个中国的首富，一个是世界首富，他们赚钱速度再快都没有一天10%快啊，对不对？你一定可以追上他们的哦。所以有投资人来跟我说啊，他参加哪个投顾哪个老师后来被骗怎么样？我心里都想你活该啊，你一定是心里面起了邪念嘛，假的东西当真的。你看嘛，每天很多投顾业的老师测标都是几只涨停，8只、7只、6只。你参加有的话，我头剁下给你当板凳坐。讲不好听一点，这种鬼事也会有人相信，而且还这么多年。当然啦，就是因为这些猪脑袋在供养这些专门出来骗人的老师，所以他们怎么样才会尝到甜头了，对不对？然后后起之秀看到哦这样骗可以，就跟着骗。那你骗8只，我就一定要10只；你10只，我要12只，对不对？输人唔输阵啊，输阵就拍画面啊，没错吧？哦，那怎么办呢？如果你有这样的遭遇的，你一定不要跟主管机关检举，没有用，听得懂哈？我在这个业界这么资深的，你跟主管机关检举是没有用的，因为主管机关只有2招，一招是停牌，停牌呢他就去度假，你反而让他爽，对不对？啊，罚款，人家骗了1000万，对不对？罚个30万，这个生意可不可以做？当然可以做啊。人家说杀头的生意有人做，赔钱生意没人做，对不对？骗了1000万，主管机关罚30万，那就算是保护费嘛，懂吗？所以为什么这么多年来都还一直在骗？道理就在这个地方。那我的了解，对岸中国大陆他们已经怎么样？目前有打算要把大陆的那些投顾全部都消灭，因为在他们认为那是类金融啊，他们不认为那是金融业。那是类金融，而且呢，他们觉得那个是乱源，因为都是被台湾人过去教坏的嘛，台湾人教他们骗嘛，后来整个扫荡，我们台湾人不是退回来吗？对不对？然后呢，现在还存在那边的，就是他们大陆人在经营的。不过，因为主管机关认为你们这个投顾业没有什么好的项目可以让你们真的去做，让你们收会员都用骗的，都学台湾人嘛，对不对？那造成社会乱源，因为很多大陆人没读过书啊，怎么厉害，天天涨停啊，对不对？一生的家产积蓄啊，都怎么样供奉给这些老师？那当然是骗局一场。所以现在在中国大陆，他们的政策就是要把这些投顾都慢慢消灭啊，这我得到的情资啊。然后呢，收归国有，他们就是国家来经营啊，你就不敢搞乱子了嘛。你私人经营的话，会乱七八糟，对不对？那在台湾，因为我们是强调民主国家、言论自由，然后来让这些老师，对不对？大学念到毕业，甚至研究所，然后很辛苦的工作2年，有金融的资历，然后呢再考上分析师，然后最后做骗子，好不好笑啊？对不对？那当然这是跟我们整个国家的社会风气也蛮接近。你看现在这个社会乱七八糟，对不对？人心就是变得是很随便了。你看昨天一个最大的新闻，对不对？一个女孩子，政大的高材生，大概4年级吧，22岁要毕业了，正是青春美好年华，居然17楼的一个粗心的工人装冷气，手一松掉下来把他砸死，大概破了台湾的记录。你可以想到说，你在等公车会被冷气机砸死吗？那这个工人就是一个很随便的工人啊。那这整个社会风气就是这样子啊。以前我们那个年代，我们做什么事情，我们都怎么样兢兢业业的，生怕被主管、被老板怎么样。对，现在都吊儿郎当的，对不对？为什么呢？整个社会风气嘛，是吧？好，那么我讲这些不是废话啊，我在救一些猪脑袋
好，你还在徘徊的，还认为那种涨停的写侧标的，哇，全部我看那都假的，你千万不要相信。你不相信，你找到他的会员来问嘛，对不对？他就是知道你找不到他的会员问嘛，这样各位懂了吗？好像投信为什么不能骗？因为投信我们去买基金，对不对？基金的绩效都要公布的。你像投信的绩效，现在几乎都是4个字就讲完，叫乱七八糟。投信的这么大的基金，专业的操盘都输得一塌糊涂，结果你们这些投顾老师每一个都大赚，那这样看起来去买基金都是白痴咯，对不对？那为什么还有这么多人要去买基金，然后不会相信投顾老师？明白吗？那台北股市今天呢很简单啊，就像老船长讲的一样，今天是跌了多少？130几点哈。就像我讲的一样，我完全照王冠 AI 系统来判断这个盘翻空了没有。来，各位看一下这边，来手指头按一下，叮咚，对很清楚，台北股市还在多方架构，但是你要注意看哦，我给你看这边，我们把它放大给你看哈。来，我们请大家看清楚哈，这里有一条黄金线，有没有？好，我们请导播照最近。这里有一条黄金线，对，当一个空头的空方架构这个爬到黄金线上的时候，我那时候跟大家讲空方爬到黄金线上，它要翻多，一样的道理。当多方往下降，跌破黄金线的时候，你就要小心，它要翻空了。所以今天还勉强在短线大盘在多方架构，也许下个礼拜再跌，它就翻空了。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所以前提就是你最近开始不要去追股票，你不要看哇，现在什么股票它还在涨很危险因为整体来说，台北股市它下个礼拜是有机会再翻成短空的。刚刚没看清楚的，我们再看一次，这边叫做爬到黄金线上，有没有？我跟你讲，可能大盘要翻多了，有没有？那个时候，对吧？在黄金线上的，果然马上翻多了，一样跌啊，对不对？它已经跌破黄金线了，它就是有可能再跌就要翻成王冠黑了。好，这个大家要了解。老船长，我没有这套系统，没关系嘛，你就每天收看我的节目，对不对？好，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些股票到底投资人最近是赚钱还是赔钱首先我们来看一档，对不起，6235这一档股票是什么？华孚，对不对？华孚呢，就是投顾老师拿来招收会员，来骗人的股票，对不对？我相信很多的人买在这个地方，对吧？你应该买在哪里？我给你看应该买在哪里你仔细看我们现在把图稍微缩小。
哦，它已经是一个走很久的格局，从这边开始起涨，有没有？从这边开始起涨，涨啊涨啊涨，涨到这个地方，投顾老师拿来表演，刚好会员全部套在这边，好，这个跌下来大概3根停板啊，6235啊，关门放狗哈，一个都不要跑。我现在请教一下，你的老师有没有带你买华孚？啊，如果有，我可以挂保证一件事情啊，老船长，这个还能够挂保证，可以哈。如果你的老师有带你买华孚，他在节目上一定不会承认，然后也不会再讲华孚。我讲的对不对？那这个时候你看你的老师的节目，他还在表演大赚的时候，你就应该要跟检调单位检举啊。这个是100%诈欺，因为他说他的会员大赚，你是他的会员，你的华孚已经输到倾家荡产了，他还敢讲说大赚，因为他在骗别的涨停板的股票，你不要跟主管机关检举，我刚刚讲过那没有用，啊，反而是帮他嘛，对不对？因为这些人已经骗了这么多年了啊，罚钱也不在乎，停牌可以去度假啊，检调单位他们会怕。那台湾就是因为这样子没有判过投顾老师诈欺，因为诈欺是7年重罪。哦，因为什么？观众、投资人的纵容啊，算了啦，被骗就算了，再换一个，这个会骗的啊，那个可能不会骗，就参加了一堆天天涨停、永远大赚的，没有一个是真的，才想起来，原来老船长讲的是真的。你知道很多人是这样，他一生的积蓄快输完了，然后来跑来找我，吼，老船长，我以前以为吼你是见不得别人好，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没想到你讲的才是真的，对呀。你就知道投资人有多猪脑袋，好不好？那也是2个字，活该，对不对？好，再来，我们再来看这一档股票，叫2206，看一下啊，三洋工业哈，这个已经翻空很久了哈。我现在再把图放大给你看，啊，这一支就更明显哈。你要做可以从这边开始做嘛，这边翻多的，随便你做。这里已经早就翻空了，从这边开始了，从这一天已经翻空很久了，还有人在做这一支，这可恶在哪里？你知道吗？2206，啊，这一支昨天还大涨，三洋工业，各位记不记得？它昨天大涨有没有？又在骗，然后今天又挑起，早就翻空很久了。再看一次，不要做，老船长，我们又没有安装王冠 AI 系统你没有安装好像是你的事情嘛，跟我无关嘛。为什么投资人就有一些很奇怪的理由你没有安装是因为你不相信 AI 啊，就你相信 AI 去追 AI 又追在最高点是不是？这不是很奇怪的事情吗？大家都在崇拜，都在膜拜 AI， 觉得 AI 好棒。然后我跟你讲说，操作股票你要用什么？去年5月1号就跟你讲，你要有王冠的 AI 智慧系统来帮你判断多空，1秒钟就搞定了，是不是？然后呢，你不相信。好，再来我们再看2722，我希望你没有这些股票了，好不好？各位看到没有？夏都什么时候买比较好？这里买啊。如果你有安装系统，你听人家讲说，现在观光股很好，有一档夏都不错，你要不要买？你就把我们的电脑打开来，这里买可以买啊，为什么不能买？翻多了嘛，有没有机会赚？你自己用眼睛看。这边可不可以买？这里已经差不多2个礼拜交易日了，早就翻空了，不要再买夏都了。好，2722，今天有没有人去买夏都？有啊，怎么会没有呢？待会要涨停锁了，赶快买，对不对？不买是猪脑袋，买了才发现自己是什么猪脑袋，嘣细，这加起来几趴？各位就刚好1根停板了。所以早上会去买夏都的观众朋友，不是你运气不好，是你不相信科技。如果你有安装 AI 系统，你打开来一看，开什么玩笑啊？这翻空这么久了，请问一下，今天早上你会去买吗？除非你有神经病啊！我的意思是说，你有安装这个，然后你早上去买，那你有神经病。那你没有安装这套系统，你早上去买很正常嘛，因为散户喜欢追高嘛，都是怎么样？买在哪里？这里啊，散户最喜欢买在这里啊，猪头山啊，
杀在哪里？阿呆股啊！现在很多的财经台的主播啊，都很喜欢讲阿呆股啊。他们知不知道这是老船长在 N 百年前创立的股市名词？我希望他们也多讲一下猪头山啊！你讲阿呆股，股票杀阿呆股，你要提醒观众不要追在猪头山了。每一只股票它当天都有可能有猪头山跟阿呆股，有没有？这就是猪头山呐，追在猪头山。啊，很多人今天也杀在阿呆股，这我是指当天来看，那这股票应该还要跌啦，因为各位看嘛，还在王冠黑嘛，还没有翻红嘛，对不对？好，我们再来看6111啊，6111这一集要告诉你的朋友要来看这一档叫大禹之，对不对？已经翻空2天哦，警告你哦，哦，你要做多，这边这个波段做多是从这边开始做，能不能赚钱？大家看，在这边买可不可以赚钱？可以哈，那你总不会现在买吧？已经翻空2天了，啊，今天大跌哈，可不可以买？当然不行买嘛。那早上去买的，一样嘛，就是没有安装系统。如果有安装系统，它昨天就翻空了，你今天早上还会去买吗？除非神经病嘛。当然你没有安装，你去买，我不能说你神经病，这样子骂人不好，对不对？可是呢，你有安装，不可能买嘛。那你没有安装，你跑去买，买完你觉得你很怎么样？很倒霉，运气不好。其实不是你倒霉运气不好，是你没有安装这个系统嘛，对不对？安装这个要不要钱？不要钱呐、啊，你只要参加我的会员，我就送给你，1年光这一套就价值10几万了，对不对？你参加别的老师，他送你归零高啊，让你走向归零高之路，再去工作，1、2、3、4、5、6年个瞪癌，对不对？你参加别的老师什么都没有，就是到最后你就了解我是猪脑袋。我的老师天天涨停板，永远大赚，然后我呢输得半死，那不是给你个归零高吗？参加我不会啊，这一套送给你就已经天下无敌了，就已经是股神了，就已经1秒钟就可以断多空了，对不对？这个啊，1秒钟啊，很久吗？我刚给你们看到的这一些股票，是不是1秒钟就可以判断了？1秒啊，对吧？那你就不需要怎么样？你就不需要赌了嘛？来看这边啊、哦，下单不再怎么样，像赌博嘛？哎，这个道理可不可以买？累不累啊？是不是？最后老船长不是一直跟你们说吗？叫你不要再当猪脑袋了，你干嘛那么坚持？你明明就是可以成为顶尖的操盘手，只要有这一套系统，很简单嘛？很难吗？20岁到80岁啊。手指头会动一动，眼睛看得见就可以啦，不需要了解股票市场啊，还要懂什么？大部分投资人都不懂啊，也不需要研究啊，这套是送给你的，对不对？来，我们再看4966啊，我们看一下4966这一只高价股了啊，普瑞，对不对？你看这些有钱人买的股票，有钱人也是猪脑袋啊，不会因为有钱人就不是猪脑袋，对不对？这跌得半死还去买，笑死人了。真的很可笑哎，还在买哦！这高价股啊，几百块钱的一定绩优啦，不会跌啦，哦，一定会反弹的。对啊，往下弹啦。什么时候买比较好？你告诉老船长。假设你有安装我们的系统，你要买普瑞，哪边买好？这里买好不好？这里买好不好？这多少钱啊？今天跌37块。当然，这些股票那些投顾老师都不会讲，因为对不起，因为这些股票都是跌的，哪怕之前是他们拿来骗、拿来表演的，哦，他也不会今天不会讲嘛，啊，今天就讲涨停的，对不对？比如说星星现在跌下来，对不对？这一天星星涨停板，这一天你去看投顾节目都有星星的，都在恭喜。恭贺哇，瓦后都瓦后太好了，对不对？结果第2天呢，一堆人呢跑去买，看了他的节目跑去买，然后摔死。这就是你们看投顾业。最后我再提醒你，这个周末假日把这一套系统安装好啊！只要你是我的会员，这是免费送给你的。5、4、3、2、1，开始拨打。本投资公司与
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